之前不能干活。看这一抓，咋了？小包，第二包，扒头，这穿靴子，扒了一扒拉上了吧？准备开始喂鹅了。今天下了一上午的雨，下午的时候停了，已经给摆好了，赶紧喂吧。这鹅嗷嗷叫了，在这都能听见。小心点儿！都下完雨淋的这鹅，快快！一次拎一桶，能拎动吗？哎呀，都锻炼出来了。看脸上崩的。我又瞅不见。你别穿这衣服，这能行？这碰上了泥巴，我有的时候。啊，脸上、鼻子，啊，没抹掉，抹半天也没抹掉，鼻子，啊。你看这，这一堆鹅抢的，刚才一下大半袋都到这儿了。下完雨，下完雨之后。鹅身上的羽毛也湿了有点，一会儿晒晒吧。太阳现在出来了，应该今天不会再下了。我看天气，下了雨，晚上的时候晴了。这搞养殖，下雨最烦人了。你看这下完雨，晚上都不知道这咋睡。下了将近一天了，五点多才停。你看这现在放晴了，乌云蓝天，蓝天的。这明天就是晴了，看了吧，君涵。看吧，像这个天气，明天就是十有八九是个晴天，晴天概率比较大，知道吧？